上海的松江的佘山森林公园，古代的一个旅行家徐霞客。上海为数不多的这种山，天空时阴时晴。哦，是卖小卖铺的。这个地方是叫东佘山。前面有个很大的这种石台阶，这个地方还有这个小船。天空飘着小毛风细雨，那边还有个石亭子，我就不去看了。往前，这个石台阶很陡峭，很高，又下雨了。上坡了，蛮陡峭的。这个过来减肥、锻炼身体都不错。这边好像有点历史的这种小的那种小石房。我靠，太陡峭了吧！有没有别的路好上去啊？太陡峭了，这条路，走一半吧，走一半吧。锻炼身体蛮好的这个地方。前面有那种岔路，好走一走。如果是住在这里附近倒蛮好的，因为住在这里附近的话，进来是不要门票的，成本又可以节约。然后进来以后，在这个地方锻炼身体，上下来回走走，又可以减肥，又可以锻炼那个肺部的那个肺活量，蛮好的。走了一半了，这个时阴时晴啊。这个佘山森林公园以前是有那个缆车的，但是现在缆车呢已经取消了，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门票没有的关系，所以说缆车要有那个维护保养的资金，所以说现在就没有缆车了。哇，爬得我好累啊！操，走得太累了，我从边上那种小岔路走出去吧。住这里附近倒蛮好的，不过这佘山哈，这个位置哈，蛮刮山的。地铁过来以后，要重新再坐一部公交车。这部公交车呢，这里的公交车蛮奇怪的，班次呢比较少，等车的人呢又比较多。这里面在放广播，这是边上好坐的位置。哇塞，太累了。我走当中，上海的乡下，这就是。这边可以坐一坐的，带椅上来可以坐一下。这里面的广播声音太响了。哦，这里可以坐的，就是上面没有亭子。那个地方亭子可以挡一下。到这里来逛的，好像以外地人为主，因为这地方松江郊区嘛，郊区有超级多的外地人在这里居住。OK， 太累了。这是什么地方？
休息休息。不知道现在这些上海的外地人哈，把上海这边的一个生活环境以及人文风景啊，搞得很糟糕，搞得很污糟。哎，这边可以坐。在上海这个地方哈，只有2种外地人，好，一种是做房产中介的，一种是做外卖的。这2种外地人不太在外面招惹是非。哎，太热。继续往上。这条路比较窄，林荫小道，两边就是树，两边都是树。这边还有坐位子的地方。这里的消费怎么样？原土冰淇淋10块每个，还有盒饭之类的供应，但这个地方吃饭的价格应该是蛮贵的。哇塞，这条小路啊，这上面人比较多了，都是外地的，都是一帮外地的那种老中青都有，外地人在这边。松江这地方现在找不到90年代的时候的东西，唯独能找到一张00几年的时候松江这个地方佘山的一个缆车，别的几乎看不到。哎呀，森林卡巴，再看一下，森林卡巴。诶，这个倒是没有什么人在这看吧。好，这边有人坐的。这就是那个东佘山，往下走走看一下。这些树看上去都蛮有历史了。哦，这个地方还能走。我到下面找个位置坐着吃点东西吧，东西都没吃。这个地方，如果是大家有兴趣过来逛的话，哈，最好是自备食物，把吃的东西自己带好，这样方便一点。这里石亭子蛮多的，就是说今天的天气嘛不咋地，但是呢没有阳光的直射也好，不然现在夏天阳光直射的话，也太厉害。这里他妈怎么那么冷冷清清的？我就找个石亭子里面坐着吃点东西吧。我靠，怎么回事？只有凳子没有桌子啊！我到前面去看一下。哇塞，这地方蛮安静的，静悄悄的。这地方真是静悄悄。在这里坐着吧，石亭子里。哇塞，这亭子颜色都变了吗 ？OK， 这里虽然没有凳子，但是这个上面可以放点凳子来坐。我靠，这修路都停着啊 ！OK， 我靠，这地方一个高台。
刚刚那个是个观景台，类似于观景台吧。蹦极的，注意施工区域。难不成这个蹦极跳要开张了？现在关了好多天了，哦，关了好多年了已经。就是蹦极，从高空跳下去。出园请走。在这个里面做那个安保的，好像我刚听走过去的那个口音，好像是本地的，松江本地人。松江话还有那个普通话，好像都比较接近吧，也都看上海。啊，那边还有个石亭子。没办法，现在上海这个据说内卷太重太厉害了，卷来卷去。只到这个地方比较好点，这地方就是没有什么嘈杂了，没有什么嘈杂的东西。那个是在什么地方？哦，估计可能那个好像是在啊，这是个亭子。这是东蛇山，还有个西蛇山。西蛇山我在考虑要不要去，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蛇山嘛，我个人觉得哈，我现在所来登的这个东蛇山嘛，就是比较有特色一点。西蛇山的话，改造的太多了。西蛇山上面有一个天文台，就是也算是文物吧，在清末的时候建的。OK， 我先下来。OK， 这个地方就是离那个市区嘛远一点，因为哪怕是坐地铁进来哈，也要坐蛮长时间，地铁也要将近坐1个多小时好像。所以说，市区的人过来的不太多。里面的环卫工 ，OK。哎呀，这里面有小卖铺，但是卖的东西可能不菲啊。这里面有个石亭，没什么特色，我就不进去了。我继续往前吧。然后这个地方离那个四金比较近一点，四金镇，但是没什么意思。四金镇现在都拆的已经都快，我算了一点，那个四金哈都拆的差不多了，都拆光了已经，那个镇都差不多拆光了，所以没有什么太多的意思。现在哈，想带个小妞过来一起爬山，难度太大，都不肯过来，所以说只能自己过来走走，锻炼锻炼身体。OK。我从下面下去。这个地方也是蛮有特色的。这条路蛮陡峭的，还有这条路，像那个湖心亭的感觉。这个树林里面的小房子看上去还是蛮有特色的。这个小房子估计在这边也存在了蛮长时间了，看它瓦片都变颜色了。OK， 这棵树好粗壮哦，
估计是以前的那种古树。OK， 我这边出去了，我这边出山，前面好多游客。这是什么？古树名木。哦，这棵树是以前的树呢。看，我刚从后面这边走过来的。看，这个是古树名木，这棵树有历史了，专门造了一个石台阶保护着的。哎呦，这个天气是一会儿下雨一会儿停，一会儿停一会儿下雨。上海高温，我 T 恤衫都湿透了。从这边下来的那些人就是我从这里上来的，然后在这里下山，然后我从这边一直出去就是到西蛇山了。OK， 那么我们到西蛇山去看一下。哎，这边竹林子好多，一大片一大片的。请注意游园安全，文明游园。谢谢您的配合。Dear tourists, welcome to Shushan National Forest Park. Smoking, barbecue, camping, use of open flames and 出山了， items 下山。 inflammables and explosives are officially prohibited in the park. Doodles or littering is not allowed. Please cherish. 这是松江的西蛇山，下山吧，下山吧。哇，这树也是蛮厉害的。这个树长成这个样子。哇，树根都凸出来了。本来想进来找个地方坐会儿的，但是如果找个地方坐会儿，要翻到山里面去，要翻到另外一面去，算了。就在外面看看有什么好坐的吧。哇，这只猫。